这条都不知道怎么抓呀，这条有点大哦，这条半斤稳稳的了，这条半斤稳稳的，看到没有，这么大一个头。这么大一个头，中了哦，为什么没有中？我要不要告诉你们理由？我的钩子刚刚太小了，刚刚那个钩子太小了就没有中，吃进去了，刚刚又吐出来了，这下中了哦，这下稳稳的，那剑算了，都有点不甘心啊，思念哥，是啊，五斤鳝鱼啊，哇，我靠，哇靠，这个这么大呀，这个真的是大呀，这条真的是大。